来看联合国第28届气候峰会，包括美国、加拿大等等63个国家做伙响应。在2050年进前，全球冷气的碳排上无要减6成。咱台湾环境部表示，国内已经预告要定出管理办法的草案，为明年开始就会管制冷气的冷媒。因为全球暖化，温度一直升悬，民众对冷气的需求也愈来愈增加。正伫杜拜举行的联合国气候峰会，包括美国、加拿大等63个国家响应参加全世界冷却行动承诺，宣示要伫2055年之前减少全世界冷气空调碳排至少6成。政府如果有核准，它可以输入的厂商，它才可以输入。那当然我们会对量做一个管控，那我们就会管制在24000多千公吨这样的二氧化碳当量的一个天花板。113年是先冻结，我们冻结5年之后呢，从118年才会开始削减10%，那预计到134年才会削减到这个80%。环境部有告要定轻核碳化物管理办法草案，自明年开始，总量管制空调冷媒的轻核碳化物。因若今年的 COP28 有得到要甲120个国家同意的上大共识，是2030年再生能源要增加3倍，能源效率提升1倍。这边也基杜拜环保团队甲学者提出因的看法。再生能源要3倍，然后要能源效率的2倍。谈判的草稿里面要去谈的。从现在各国所提出的承诺来看，每年还差200亿吨的那个减量，全球大概40到43%。伫咧能源转型的议题，有20几个国家倡议，2055年核能要增加3倍讲法，团团也做说明。肯认核能在抑制增温1.5度C 以内里面的关键角色，那它是一个宣言。这个签署国家是只有22个国家，甚至比拥有核能电厂的国家还来得少。环境部长施富成带团参加 COP28 的相关活动，伊讲台湾是负责任的国家，应该共同参加讨论，因为台湾有绿色科技加相关的实力，也是全世界面对气候变迁威胁，也有供应链重整的重要伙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